迎来到小莫美食，我是小莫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金桔的最新吃法。今天买了1斤金桔，放到大碗里，加入1勺盐，再加入温水，先清洗一遍。盐有杀菌消毒的作用，能够把金桔上面农药残留物清除干净，然后再浸泡10分钟。10分钟后，将浸泡好的金桔清洗干净，然后再用清水冲洗干净。再去掉金桔上的金桔蒂，然后控水捞出，然后再在金桔的顶部和底部切10字花刀。做成这样就可以了，依次全部做完。全部花好后放入碗中备用。再准备1块老姜，先切片儿，再切条，改刀切末。然后再放入小碗里，用擀面杖捣成泥，捣成这样的浆泥就可以了。再准备130克的老冰糖，放入锅中，再加入130克的温水，开大火烧开，用铲子不停地搅拌，让冰糖快速融化。烧至冰糖全部融化，倒入姜泥，姜有驱寒的作用。再倒入金桔，翻拌均匀，改为小火。盖上盖子煮10分钟，中间要搅拌几次，防止粘锅。5分钟的时候，金桔的皮已经裂开了。10分钟后打开盖子，搅拌一下。这时候金桔就呈现半透明状了，晶莹剔亮。稍微收一下汁儿，出锅。然后装入一个无水无油的容器里，盖上盖子密封起来，随车随取。喝水的时候来上1颗泡水，既能宣肺止咳，又能养颜美容。这样冰糖金桔就做好了。金桔和冰糖都具有化痰止咳的功效，生姜有驱寒的功效，秋冬季常喝它，有预防感冒咳嗽的作用。而且金桔含有很多维 C， 能够增强人体免疫力，抗衰老的作用，口感有点酸甜，大人孩子都爱喝。如果你喜欢的话，就收藏起来试试吧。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点赞、关注、转发，点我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美食视频。我每天都会发布不一样的视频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